家好，我是 Web News 的客座 VJ 钱俊。2017秋冬的巴黎男装周呢，有一件非常重要的大事，那就是什么呢？是我们的 Louis Vuitton 跟我们的潮流品牌 Supreme 的跨界联名时尚合作。那其实呢，这一件的合作呢，从去年底消息就甚嚣尘上了，有传闻说他们要合作，不过一直没有得到证实。那是在台湾的1月19号，售前 LV 它 po 出了一张形象照。那这张形象照呢，就等于也间接证实了这一次Louis Vuitton 跟我们 Supreme 的跨界联名时尚合作。那在发表会上，除了有我们这一次的跨界联名的合作商品之外呢，这一次的设计灵感主要是来自纽约80年代的艺术家 Jean Paul Basquiat 以及 Julian Schnabel 的画作。那这一次呢，他们是利用拼布的手法来完成我们这次 LV 秋冬的男装时装秀。那有这么重量级的联名呢，参与现场贵宾呢，当然也是大咖哦，包括我们的贝克汉以及亚瑟小智也都盛装出席了这一次的发表会。那大家可能会很好奇哦，究竟为什么这一次 LV 要跟 Supreme 合作哦？那就据男装设计总监 Kim Jones 表示，他年轻的时候呢，曾经在伦敦的 Supreme 门市打过工。那热爱街头文化的他，也因此了埋下这一次合作的契机。去年的时候呢 ，LV 就跟日本的潮流大神藤原浩所创的品牌 Fragment 有一系列的限量商品。那究竟未来还会有什么样的时尚与跨界的联名合作呢？请随时锁定我们的 Web News， 让我们下次见。